老头儿真逗哏儿了，一个人能顶5个棒小伙子儿了。有一回，他给小牛来喂料啊，老母牛哎护犊子儿，一头顶了他一个墩儿了。这老头儿翻身站起的红了眼，一脚踢翻牛槽子儿，脑袋一低往上撞啊，把老牛哎一气儿顶到那南墙根儿啦。